起来认识这位神。我认识的你是无穷尽的慈爱，我认识的你是良善，我认识的你是永远不会失败，我认识的你是万物的主宰。无穷尽的慈爱，我认识的你是良善，我认识的你是永远不会失败，我认识的你是万物的主宰，所以我不问为什么，就算洪水把我的视线淹没，所以我不问为什么，所以我不问为什么，你的公义和信实永不落空，所以我不问为什么，星星而活。让我们一起来思想，你的主是一位怎么样的主？我们要将一切荣耀、敬拜都归给他。我认识的你是温柔的爱包袱，我认识的你是丰富，我认识的你是恩典难以细数，我认识的你是随时的帮助，所以我不问为什么，还是会难过，还有忧伤的时候，所以我不问为什么，日子不总是好过，所以我不问为什么。生命的重有时会那么难承受，所以我不问为什么，一切在他手中。有时候，总有时候，你记的时候我等候，牵引我每个角走，如明光直到午后，苦与痛又算什么？你冠冕为我存留，要拯救其中只剩永恒的荣耀。所以我不问为什么，就算洪水把我的视线淹没，所以我不问为什么，你坐在宝座，所以我不问为什么，你的公义和信实从不落空，所以我不问为什么，我凭信心而活，所以我不问为什么，就算洪水把我的视线淹没。所以我不问为什么，你的公义和信实从不落所空。以我不问为什么，我凭信心而活。不管怎么，我为你活。
谢谢你如此的爱我们。主啊，我们要把我们的心完全的献上给你，无论经历了什么，感谢你，你的同在，你的带领都在我们的当中。我们一心要跟随你的名，主啊，我们要用这首敬拜来荣耀你的圣名，来经历你的同在。我放下自己，来到你座前，圣灵降下平静我的心，在你爱里，天父你为我重新的生命，与自己分离，与我更靠近，相遇基督里。我放下自己，来到你座前，圣灵降下平静我的心，在你爱里，天父你为我重新的生命，与自己分离，与我更靠近，相遇基督里。我把自己全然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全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你愿意跟随神吗？如果你愿意的话，跟我们一起来唱，我们再一起从头来敬拜。天父你同在，使我灵安息，心思和意念都属于你，倾听你声音，耶稣来亲自带领我生命，每个决定，每一个脚印都在基督里。我把自己全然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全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我把自己全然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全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我把自己全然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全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我全然献上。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来唱。我全然降服，照你旨意，不照我意，跟随你，是我的心我全然乐。献上，我全然献上。我全然降服，在每一天，
上以撒，我生命之爱都献给你，所有一切都是你的赏赐，你配得我献上全所有。全然献上，我们一起来唱。全然献上，我全然降服，照你旨意，不照我的，跟随你是我的喜乐。我全然献上，我全然献上，我全然降服，在每一天每个选择都有神，我心尊主伟大。世界就在前头，世界就在后头，我选择耶稣，跟随不回头。世界就在前头，世界就在后头，我选择耶稣。弟兄姐妹，换你们喽，一起来宣告。世界就在前头，世界就在后头，我选择耶稣，跟随不回头。一起举手来说。世界就在前头，世界就在后头，我选择耶稣，跟随不回头。我们全人要献上，我全然献上，我全然降服，照你旨意，不照我的，跟随你是我的喜乐。我们用喜乐来献上。我全然献上，我全然降服，在每一天每个选择，我都说我心尊主伟大，在每一天。每个选择，我都说我心尊主伟大。在每一天，每个选择，我有说我是尊主伟大。是的，主，我们要在每一天，我们都要尊主为大，因为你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你的道路是高过我们的道路，我们全然顺服。关顺后，可能心里有一些不舒服，但是当我们顺服，就蒙福。虽然是艰难，虽然是错愕，虽然是不理解，但是我们选择相信，你有更美的旨意，你有更好的道路，要让我们在全然顺服当中享受主的同在。不是我们勇敢，是因为你的同在，是因为你看见我们前面的道路，你要我们怎么样去服侍。
有困惑，但是我们相信神，你的话语解答。谢谢主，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将你所赐的平安喜乐给所有跟随你、信靠你、敬畏你的人。今天我们在这里，虽然是最后的一场礼拜，在这里服侍，我们牧者团队献上感恩，因为你使难处变为顺境，在不明白当中，神你的旨意越来越清楚，越来越明白。谢谢耶稣，愿你的圣灵继续带领我们以下时间，看见你的同在，看见你的平安，也享受在主里面的平安跟安息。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大家平安。我们要一起来读上帝的话语。今天我们的一些的程序稍微有一些的调整改变，程序无关乎真理，跟你旁边说，程序无关乎真理。有时候我们会很执着，那个会吼，我们会很执着在整个程序，但是如果跟真理无关的就没有什么大不了哦。好，我们要一起来读上帝的话语。因为吼吼叫，最后一讲了，让我好好讲好吗？好，那牧师来读单数节了哈，我们用华语的好吧，让大家都听得懂哈，听得懂。口渴的人呐，来吧，这里有水喝；没钱的人呐，来吧，来买食物吃，不用花钱，不付代价，来买酒和奶喝。为什么花钱去买吃不饱的东西呢？为什么浪费工钱而仍旧挨饿呢？听我的话，照我的吩咐做，你就能享受最好的食物，使你心灵获得饱足。我的子民啊，听我的话，到我这里来，留心听我的话，你们就能得生命。我要与你们立永远的约，把应许给大卫的慈爱赐给你们。我使他做万国的领袖和元首，借着他向他们彰显我的能力。现在你要召集列国，他们从前不认识你，现在都要投靠你。我上主你们的上帝要成就这事。以色列神圣的上帝要赐给你荣誉。你上主可寻找的时候要寻找他，趁着上主靠近的时候要求告他。邪恶的人要离弃邪恶的道路，犯罪的人要回心转意，他们要转向上主，好承受他的怜悯；他们要归向上帝，好蒙他的宽赦。上主说：“我的意念不是你们的意念，我的道路不是你们的道路。正如天高过地，我的道路高过你们的道路，我的意念高过你们的意念。我的话像雪和雨从天降下，不再返回，却滋润了大地，使五谷生长，让撒种的有种子，让吃的人有食粮。我应许的话就是这样，我的话从不落空，却要成就我的计划，要执行我的旨意。你们将欢欢喜喜地离开巴比伦，平平安安地归回故乡。大山小山要高声歌唱，树木要拍手欢呼。
我们一起来。长长荆棘的荆棘的地地方方将有将有松松柏，柏，长长棘藜棘藜的的地地方方将有将有番番石石榴榴。这这是是永永远的远的记记号号，要纪念我上主的作为。愿主的话来帮助我们哦，互咱会通明白伊的心意哦。今仔日阮两个要做伙讲啦哦，世谦牧师因为有带敬拜哦，我伫遮要先甲大家说多谢吼，伊过去7年久哦，你几年11.5年， ？11.5年，就是11年半，少一点哦。对，40几岁、50几岁到60几岁。今天终于真实、诚实的说，欺骗很久。刘牧师终于说实话了哈。无平常时讲伊几岁，才怪哈！迄是咧骂人的，你知无？讲恁阿嬷安怎？我唔敢讲。我嘛无讲啥。不过今仔日要甲大家伫遮做伙吼，伫最后一讲啦吼，用跟对你心意吼，跟随你心意一起跟大家来分享。我们再次来祷告。亲爱的主，阮感谢你，互阮伫遮会服侍，锻炼阮，会通伫无共款的环境，拢会通去面对。像保罗先生所讲的。我靠着所互我的气力，我凡事拢会。愿主来祝福。今仔日，阮按照你的心意，行伫主你的道路，阮相信，要亲像拄仔经文看见迄个欢喜快乐的情景，遐个气魄，遐个一个，拢要成做会通丰收的五谷。愿主祝福。开阮的心窍，明白你的教示，照咱去行，拢诚做有福气的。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真大多数的人吼，大多数的人在追求的，不外乎是功名，还有这些的民生地位了吼。那理想可以实践，但是有一群人吼。因的人生拄仔要起步啦，但是因却爱面对着迄个病痛病痛的煎熬，还有就是死亡的威胁，所以活落去吼，是因唯一的目标啦，是因对抗这个疾病对抗疾病，生命能够延续，生命会通继续是因生存的一个目标啦吼。那无所以问你讲吼。最近我看到迄个数字816吼，是报名牌吼，也是啥物款的意思啦？坐公车会去请一波啊，啊毋是我讲唔对，816袂够啦，袂够吼，这是假消息吼，所以要分辨真消息还是假消息。咱即摆有看到一出戏，做816是一个病房，这个病房专门咧收儿童的这个癌症。这个囡仔因伫遐抵抗癌症，因要打胜仗，因想要活落去。这有6个囡仔，这6个囡仔有儿童，有青少年。这囡仔因用因的性命想要活落去，因为因感觉活落去就是黎明，会当活落去就是黎明。所以因伫面对病痛。因伫面对这个困难的中间，应该是爱绝望啦，无路通行嘛，活袂落去啊。总是因有无共款的想法，无共款的动力，这是因啦吼。不过咱厝若有人破病吼，有人生病哦，你想遐个爸母会感觉安怎？特别是这群正要开始他们美好的人生，这个儿童啦。对因来讲，因这爸母是有啥物款的对这出戏内底有啥物款的表现，因的情绪啊？我想咱做过爸母的，拢会当了解，也是厝里的人有病人，爸母嘛破病嘛共款，咱会发现，这个痛伫这个病人的心上，总是咱伫厝里的人，却是咱的心真痛。这个816这个病房，儿童的抗癌的病
房里面的家长有不同的反应。有的人因为囡仔得到感情，因感情搁较好，同心协力。总是嘛有家长因为安尼离婚，冤家娘济，有足济的情形。这就是讲到咱的人生，伫拄着危机的时阵，咱要安那来回应。所以这个家长拢无共款的反应，亲像咱厝后这个病痛的人吼，咱就无共款的反应哦。可能你心存哪会安尼，哪会拄着这款的代志？怎么会碰到这一些的绝望的事呢？无路可走了，怎么办？其实这个病房816，结果因甲因的门牌号改做啥 ？BIG。BIG 到底是什么意思？变哪发音？你知道吗 ？Big。Big。其实是由3个英文字组成啦。Mean is gift， 什么意思啊？你英文较好。我猜英文你甲总统共款猜英文。就好荣幸该讲名，意思就是我拄仔讲的，活的就是温数，活的就是礼物。这个礼物是安怎会当互因有这个活力？这个礼物，这个力量，可以帮助他们在816变成一个 big， 变成一个有盼望，变成一个一个行动。到底是什么样的力量来帮助他们？咱敢知，这囡仔你若有去看这出戏，就会发现，这6个囡仔伫个剧情中间就开始有囡仔过身。这个过身是人一定爱面对的真理，就是人有一遍生，有一遍死，总是伫面对得要死啊，时间得要到啊，因却是会当真喜乐。因内面有讲到一个活动，这个暗号哦，有一个暗号就是啥物？就是耶稣诞生，耶稣出生。咱当礼拜庆祝的啥物？圣诞节，耶稣出世是为着复活节，可见相信他的人，我们死了，到了那个时期，不是时期到，你是一个改变的时阵，所以因会当真喜乐伫面对这个过程。所以咱每一遍吼，那牧师咧主持这个别礼拜了，去火化的时阵，对无？要杀去进前，拢会讲2句话，因为边仔人拢会讲啥？走，紧走，回来啊！要走一对。但是我咧想讲，兄弟姊妹，可能过去你的信仰，嘛有一寡只个民间信仰的影响啦吼。所以牧师来，我有用2句话，会记袂？平安对主去，日后天顶过3支，来，搁一遍来，平安对主去。日后天顶过3支。不过咱真紧的过3支，因为阮伫青埔仔尔吼，毋是遐尼久啦，遐尼远啦吼，安尼。自入性行销。OK， 今日咱透过这段的目的吼，耶稣来就是要帮助咱，但是咱要明白，我们要明白，今日有一些社区的朋友吼，他们听到他们一起来参加了，来欢送我们了，我们很感动了吼。有一些，伊这不是母亲节哦，父亲节啦吼，父亲节啦吼，伫咱中间吼我拜五甲老牧师嘛，甲这社区的朋友有甲因参加分享啦。其实，互因知影讲，因来遮毋是干那得到这个福利吼，较要紧要互因得到福音。这就是过去7年久。牧师所在推动的，就是互人伫遮有亲像罗马人书、罗马书第15章第1节、第2节那边说，我们坚固人要担待软弱人的软弱，使他们得什么喜悦。所以恁来有欢喜无？有啦有啦因话足大声，拢有哦，有啦吼，因为安尼来得救啦吼，感谢主啦吼，伫遮咱有看到讲，因来到上帝面头前，先得到欢喜，
哦，然后得到什么喜悦了哈，得到益处了。过来呢，建立他们的德性哦。这个就是信用信心哦。咱的春季节啊，还有几位吼，小姐等等，大概过去差不多包括送到超过40几个哦，40几个啊，这些长者哦，伫咱老牧师啊真努力伫社区哦会拍拼，啊牧区咱做伙伫遮来配合，哦，遮个社区的朋友一个一个拢会通遇见耶稣，拢会通得到这个福气啦吼。所以咱要明白的就是，这位上帝来透过耶稣基督要应验什么啦吼，要帮助咱什么吼应验吼，来。所以上帝伊的应允是啥物？伊的应验这位万事都能够应验的上帝，到底是要应验咱什么啦？是应允啥物？这个应允就是一定的应验的，才叫做应允。上帝应允一定的应验的，啊，迄是啥物啊？伫传道书内底吼，3章10节有在讲我用华语了哦，就是因为上帝看见他所创造的人在世间充满什么劳苦重担，我观看上帝给世人的担子，使他们在其中劳苦啦吼。所以看到人的劳苦啦，你有啥物劳苦无？这阵啊，还是这年来吼。敢会使讲？我毋是开水电行，所以无袂使讲啦吼。你是要讲几月啦？若今仔日是19箱的册，要变10箱啊。OK。所以嘛真艰苦安尼吼，取舍就艰苦啦。所以看到册吼，就安怎？去册。去册安尼吼，最近因为牧师的啥物上册册啦吼，所以对册皮看到册心安尼啦吼，所以过来会友咧问我，牧师啊，你搬厝啊袂？我做到今仔日，我若有时间通搬啊。有若过吼，是安尼搬者啊，用骹板安拖者吼。所以我看8楼吼，还佫无啥叮当着啦。你咧？我毋敢讲咧，我偷偷搬啦吼，因为我的囡仔拢来甲我斗相共当礼拜已经开始甲我即个牧师馆搬好，因为我知影咱陈柏志牧师要来嘛吼，伊可能有需要大的所在，所以我牧师馆搬好，我3个囡仔足斗相共安尼吼，你欠一个囡仔，你2个尔，所以你需要。无，我欠3个，需要有5个囡仔。你慢慢啦。所以这位上帝来讲，要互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得到什么？安息，得到平安啊！不是这个安息主怀的安息，然后这真正让你心里有享受在平安，即使是在外在的这些困难当中。然后第一就是讲，我们要认识谁需要被拯救，什么人需要被拯救啊？那呼吸有呼吸的拢需要。所以，甲你的边仔讲，甲你的边仔讲，你会喘气袂？紧喘一个。那安尼，你就是需要有这个救恩，阿门吗？阿门。所以咱每一个人拢是需要救恩，这是今仔日牧师要最后一点要甲咱3个分享，就是这个信息要帮助咱，这位上帝伊的应验，伊的救恩，然后什么人会当得到？就是凡有气息的人，你若会喘气的人，你有需要伫你的生命中间得到帮助，得到拯救。你就是需要有这个救恩啦吼。有当时我会想讲，拄咱咧唱这个诗歌吼，世界牧师真敖选啦吼。其实若看这个诗歌，咱毋免搁讲啊，你知无？已经唱了啊吼。不过我嘛是爱搁讲啦，因为最后一讲嘛吼。OK， 所以伫遮上帝的心意吼。就是透过这样的一个应验，透过你有认识需要被拯救的人们，就是你我。所以上帝心意到底甲你想的有啥物款无共款啦？啥物款的无共款？真无共款呢。是，拄啊经文到底安讲啥？讲，这个喙焦的来，枵的
拢通来。这是啥物意思哈？来是安那？我先啉水者。我是歹势摕我去灌啊。世谦牧师，足歹势，这毋是我调工，因为剩一罐啦。这罐啥哈？加薪水啦。我剩一罐啦吼，大家干杯！只要干了，明年大家都加薪水哦。安尼好唔好？哦好啊吼，安尼等于甲恁的老板讲啊吼 ，OK， 啊若做老板的可能会流汗。OK， 喙大的人吼，其实伫遮咧讲的是啥物款的人？其实是邻里干渴的哦。会记得伫约翰福音第4章里面，耶稣捌甲一个妇人人住伫地下，叙家吼，伫这撒玛利亚的妇人人咧甲伊讲啊吼，伊听到耶稣会当互伊这个水吼活水，哇，所以足欢喜的。伊认捌到伊家己的需要，伊家己的欠缺，所以伫遮讲一切喙焦的、一切干渴的。就是形容着每一个你有灵魂的你有需要的属灵、心灵的创伤啊，心理的贫穷的都可以来，因为以赛亚书54章55章其实是咧讲啥？耶稣基督来所带来拯救的果效效果是要帮助普遍性的，就是讲这个作者、这个先知在呼召。来，你们每一个人，如果你觉得是你口渴的，你口渴吗？有了哈，凡口渴的，就是心灵觉得很贫乏，你就可以来可以来亲近这位耶稣了哈。所以我们一起来念，大家也这位来好不好？来，最大的人来，叫水无钱的人嘛来买来吃。来买酒免烟，唔免钱，唔免代价。所以，这个讲你若来，耶稣会通互你亲近。耶稣是可以让你很亲近的来，可以满足你邻里面的饥渴，你的心灵会有饱足啦吼。那安尼吼，无钱的啦。对呀，对不对？即摆较欠钱。较欠钱哈。是，因为厝租拢爱家己纳啊。你的天杯真好个。是。所以我们是有这个天赋哈，而且是富有的富哦哈，他是我们天赋。遮个经文继续咧讲哈，讲无钱的人嘛来呀。兄弟姊妹，伫迄个时代，敢真正是无钱吗？咱若看这个经文就会发现哦，其实。因用真济的钱去买迄袂当解决因心灵的代志，所以因毋是真正的无钱。穷的只剩下钱对 ，OK。所以伫即个经文内面嘛，伊嘛讲着讲，就是讲迄个世代其实甲咱即马真相像，就是人有钱总是拢开伫迄个无路用的，毋是上帝心意爱你的，迄会朽烂的，你拢开伫遐，然后你也是感觉家己真无够呀，真空虚，会空虚。这个经文是咧讲，那遮的人嘛，请你来呀。换句话说，就是说，钱买不到灵魂的得救，阿门吗？阿门。你的得救没有办法用做功德。做好事，或者是用钱来买的，其实作者或者是先知，他要提醒我们：来，你没有那个能力，你只有来亲近这位耶稣，这位神了哈。那叫咱今嘛来讲呢，你要来，然后亲近这位耶稣。那怎么样亲近呢？有什么样的方法？什么款的功德，咱会通得到耶稣所讲的呢？这个经文讲得真清楚。咱要安怎才会当得到帮助？就是伫个今仔日的经文内面，对过去是安尼，现在嘛是安尼，几千年，这个过去安尼，现在嘛安尼，这就是真理。这个真理内面，就是甲咱讲，咱就爱留心来听啥的话，上帝的话，阿门。咱就会得到性命，而且会得到帮助。咱的性命袂因为咱的身躯朽烂，咱就无去。
咱若是安尼，咱拄着死亡，咱对着生老病死的时阵，咱就真惊吓，咱袂当喜乐，因为咱无永远的愿望。总是伫圣经内面甲咱讲，毋是哦，咱若属伫上帝的听着上帝话，咱就要得救。佮来到上帝遐，毋是干那听，啊无爱插伊动耳。所以要听什么声？上帝的声。迦南之声。哦，是。迦南之声到12月底就是今仔日了后咧，无啊吼。搁来有啥物声？啊？恩高之声吗？你确定有吗？有吗？Welcome to Anointing 227欢迎收听恩高27恩典爱在一起对明仔载开始你若无迦南之声通听，你嘛会当听伫空中再会哦，好，太好了，好。哎，拍爸爸就拍大声的我定定在甲遮的，就是讲每一次如果要受洗、要面谈的，我一定会提醒他们，弟兄姐妹把它记起来好吗？生命记28章1到14节，申命记28章1到14节内底所讲的讲，你若留意听从，听嘛，然后呢，谨守遵行。这以下的福就要怎样？甲你的边讲要约你啊，要追随你啊，唔是你去约这个福气啦，咱拢做去约迄个福气钱4卡，人几卡？话3卡，话是6卡，因为迄个管仔4卡，搁斗2卡，安尼6卡，安尼知无？生育都约袂到啦，所以伫遮讲，如果你留意听从、谨守遵行我的话，我就让以下的福要追你你出也蒙福，入也蒙福。所以咱爱听上帝声、真理的声、活命的声。所以耶稣讲，来啥？来信耶稣。来信耶稣所以我要来是要使你们得生命，并且得的更丰盛。所以跟随丰盛在那边了名字取得好了所以我们跟随神的心意真的是不容易上帝想的跟咱想的绝对无同款啦所以上帝透过先知讲，来，我要甲你立一个永远的约。这个永远的约在讲啥永远的约就是咧讲到，不管咱做对做唔对，这位上帝永远拢听咱，拢互咱机会。只要伊是信实的，只要咱认咱的罪，伊要赦免咱，互咱搁一遍的机会。这个主伊来甲咱立这个约，因为咱人无完全，咱想的总是定定会甲主想的无共款。无共款要安那？咱可能是背道而驰但愈行甲主离主了愈远，我们与主的距离若愈远，那就糟糕了。总是这位主，伊有伊的时间表，咱做唔对，阁无要回头的时阵，主听候咱回头的一天。约就是不管咱做对做唔对，伊永远听咱，总是。咱做唔对的时阵，咱一定爱悔改，有悔也要改。今仔是上尾一天，嘛是伫今年上尾一天，嘛是应验牧师伫遮迦南教会11年半。真感谢真侪人陪我行过人生真侪成长的路，总是我一定有做甲上帝无共款的，想无共款的，做唔对的，恳求上帝赦免。我嘛要甲大家讲对不起，如果我有得罪你们的，请你们原谅，求恁来原谅。互咱搁一个新的，亲像明仔载，咱有新的开始。上帝永远拢听咱，因为这个立这个永远
的约，不管如何，伊拢听咱。来，咱读看卖来。好，你着爱耳空听，来就跟我，着听恁正的话。我要甲恁立永远的约，互恁得到我永远代笔，迄个确实不变的听。所以伫遮咱有看见即个永远的约，是要互恁恁若安怎听，我要甲恁立即个约，即个恁你们是在指谁啊？就是咱拄则有讲，既然是有喘气的，伊拢要甲咱立约。问题就在伫你有喘气，总是你无爱。你若无爱的时阵，伊嘛是听你，总是你甲即个约落，没关系。所以信不信？甲你边讲信不信，由你啦。要游泳的游。哦，所以信不信由你，是讲出在你。这个要信唔信，是你会通接纳、会通决定的，是可以决定的。当你决定好，我要相信这个永远的约，咱知影透过代笔，伊所甲上帝立的约，这个约延续到什么人的身上？耶稣成就应验这个约，然后临到什么人？临到你我的身上。所以今仔日咱会通得到这个约。所以这个约所带来的应允，所带来的祝福，就帮助咱会当去面对讲，甲上帝行无共路、无共的想法的时阵，你要哪去面对？这是咱拢常常拄到的。其实个人嘛是，国家嘛是。咱看到即摆新闻，即摆战争，以色列甲上咧战争，哈马斯、巴勒斯坦，咱会发现，咱的主要听倒一边，两边拢有人会话：主啊，救啊！国甲国中间相战，内面拢有主的子民。上帝要救谁？上帝要救迄行伫上帝的道路。旨意内面的上尾，上帝要互伊得到胜利。兄弟姊妹，咱本来是无即个福分的，对无？学长，是。本来即个福分是敢若谁会当得到？这的以色列人，咱毋是以字辈，咱毋是以色列人，总是咱今仔日会当得到即个福气，真简单，讲主啊，安那救的哦。敢若咱只要咱相信，咱有即个气势，愿意画即个上简单的祈祷嘛，愿意相信上帝要救咱。其实咱在行咱家己的道路，我们走在自己的道路上面有时候我们不明白这条道路到底对不对了其实我拄仔甲长长老讲甲爱惜主，然后我讲。今仔日是阮最后一讲过来，阮三个牧师拢会离开你哪会毋知其实阮会感觉真戆野啦教会接到小会密会了因为阮无在场啦所以接到这两张讲不适任啦这两张，所以阮问长老，我讲。我写这两张讲甲无一块好，兄弟姊妹，阮三个感觉做了遐歹嘛？拢无反应。那感觉讲三个牧师要做了袂歹会当鼓励一下啦，好毋好？我牧会到明年7月30年，我没有觉得那么挫败过。学长，无嘛，这7年来伫我的任内嘛，160几个洗礼嘛，嘛加上这个坚信跟信仰告白，总共加成人洗礼，嘛有260几个学长，神知道。若伫中会比赛嘛是第1名。
啊，若伫全长老会，恁知影全长老会几间无？甲你边仔讲，头尾将近1300间。啊无嘛排名差不多20名来啦吼。安尼讲做了无好啦，所以去用死头路啦，有人听无讲不是人，不是人哦，所以可能用头家人的心态对阮来讲我会感觉很错愕啦所以拄仔开始也袂接受，所以咧搬厝的时阵拢会笑脸才会长老，安尼知无？拄仔开始会真正足气的，为什么？咱明年1月初5，美国的牧师要来咱教会指定咱教会来观摩，总是可能咱做了嘛无介好安尼有一个好啦。OK， 不要问为什么。不过不要问为什么，所以讲拄仔歌已经选了但是我们还是要解释啦因为有一些的弟兄姐妹说，牧师啊，你哪遐凶要放杀阮呢？我讲我毋是阮放杀啦是阮互放杀安尼啦不过上帝道路真正真奇妙伫迄个中间，其实我嘛有去找教会啦就是讲你这个教会当接纳到我的团队啊袂？无要甲阮放杀呢。我无甲恁放杀总是咧教会讲歹势啦因为阮有团队，总是需要的是主任牧师啦我伫高速公路开中委会了，高速公路开车的时阵突然迄落大雨有一个上帝的声甲我讲开拓，你知我安怎甲上帝回应？我毋敢听，我毋敢想。我讲开玩笑，上帝说开拓，开玩笑。我还有7个月，其实有一些长老不嘛，牧师做到7月，但是有的就是12月底，其实12月底是我自己提出来了但是还好，就是因为我未搬厝搬了，所以到2月进前若搬了，安尼就会使所以我若还阁有出现伫遮咧搬厝毋通甲我赶迄。爱甲你斗搬无？爱斗搬有听感谢主，我是感觉讲整个过程当中，因为上帝的呼召拣选，所以我赶紧打电话去迄个教会讲歹势，恁若袂讨论甲我的履历抽走。我要很勇敢的，我拄仔讲即摆开拓初开拓无钱的对吧？无钱的来所以紧来像咧讲我有啦，连面有红包啦，连面红包，决定。但是这红包阮会摕出来奉献，袂逐日第二阮会落地在开拓的初期，感谢我们的弟兄姐妹回应呼召，这个恩高300勇士了因为阮从零开始，很奇妙，上帝就安排仲介也是基督徒，他也成为第一个会友。连他的店长也感动，就奉献。在签约的时候，这个仲介，这个主语小姐，牧师我再加码5000，所以就奉献了1万，也加入了恩高300勇士，给上帝拍手，好吗？感谢主，哈利路亚。连那个在网络听到说牧师们要出去开拓，就打电话来要账号。苏清长老给我的电话，我就打去。伊讲哇，主任牧师你还亲自打电话来足感谢。我讲应该的，应该的他就奉献出来，而且连续2个月就持续的奉献。我更感动就是，还有我们中立教会，还有牧师你因的母会无偌大啦。但是他们的小会都决定为我们奉献再给上帝拍掌好吗？我们弟兄姐妹刚才你也收到嘛有，感谢主。听说要给你个人的吗？我说就是恩高。OK 好 OK。227没有个人的，是，都是神的。所以我们拿到的，我们都怎样？为神的国摆上，阿门吗？阿门。为我们鼓励一下好吗？
虽然我搬家很需要钱，天父啦，好个，咱好个我一直相信这位天父是供应足够有余、得胜有余的天父。阿门。我牧会快30年，也曾经开拓啊，也不算完全从零了。我去的时候大概20个啊，5年半大概增长到110了哦。所以感谢主，我知道那整个辛苦，但是神给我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去历练，到迦南来，我也很感谢，在过去7年，透过迦南的这样的一个服事，也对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祝福。所以让我在这边，我们牧者团队有很好的学习，透过社区的宣教，让更多的这些未信的弟兄姐妹，亲像遐对讲的无钱的喙呆，他们来到神的面前哦。所以我真的想，这个意念，神的意念真的是超过我们的意念了哦。神的道路是高过我们的道路。所以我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神调整我们的心意。不是悲情，而是有同工说：“牧师，你为什么越来讲道越来越喜乐、越兴奋？你觉得呢？”因为我们知道神给我们的使命，为这个使命而努力，为这个使命而拼命，就有起劲。所以你别怕薄了，怕大声。所以当神的意念进入到我们的里面的时候，我顺服，但是你知道顺服是怎样？不舒服，是不舒服的，因为很多都是要亲力亲为，很多都是要自己付上代价哦。就是你要处处能够怎么省？有好多故事我们讲不完，我们留着到恩高讲好吗？留着在恩高27的这个空中再会哈。那我相信，真的连那个承包的我们承包商都是基督徒，还没有做就奉献3万出来，做 LED 的还没有做就奉献2万出来。你有看到这样的包商吗？大概所有的这些都是基督徒为我们设计的我们的谢业兄也竞赛了哈，我就告诉了嘉宏，你免费帮我设计，他不敢说2话。感谢主哦。我们看到每一件事情都是有神的恩典充满，哇！所以我在跟这个承包商装修的这个公司恩利，他是龙潭林良堂的执事他们夫妇看到我们的需要，优先给我们，优先祝福我们，看到这些充满了恩典，所以往后每一天都有这些的恩典的故事可以写了哦。我们有没有发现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都是神的儿女，我们在上帝国里面，我们只要有一个人领受了呼召使命，要去开拓教会，神就调度万有。这个装潢过程中，天天都有神迹奇事。我们总共才装潢几天？几个礼拜？4个礼拜，对吗？4个礼拜吗？比尼西米建造城墙还少。很奇妙，不用监工，上帝监工，真的，我们都不用去，他们自己彼此。而且这个缺，来，我奉献材料，我们时间就别给啦。房东给我们2个半月，但是我们各种的因素，只有是不是4个礼拜？对。就要准时完工，因为他们从神领受，自己催逼自己，而且调度万有。来，你什么时间来？东桥嘎嘟嘟啊呵，这个就是神迹奇事。感谢赞美主，他是信得过的，他一定有办法。所以我们来读11节好吗？一起来。对我的嘴讲出来话嘛会安尼，我的话绝对会实现，袂落空。我的话要完成我的计划，我的话要成就我爱做的代志。所以很清楚是神要的，虽然刚开始是不舒服，是觉得怎么会这样那
本来是不好的事，是因着上帝，不是因着人哦。所以人们讲哦，是因为我爱恁嘴，所以恁才可以开刀，不要这样想哦。神会让这些不好的改变哦，即使是从人想法是不好的，但是上帝却有他，好像约瑟一样，去有伊兄弟出卖了，安怎无拍算变做啥？宰相了哦。所以上帝要让他就是拯救更多的人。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的国度观要开阔，不要矮化，可能迦南或是恩高或是哪一个教会。所以我们看到，连外教派的都为我们奉献，连那些参与在我们当中邀请我们去啊，那我们就承诺说，我们如果出去这些车马会回来，都是奉献在教会。当神呼召，我想我们要更勇敢的去面对。所以未来在这个地方，在宝来花园哦，然后连那个管理中心的经理都常常帮助我们。尤牧师，你们那个围篱倒下来了啦，哦，你们那个被风吹走，因为青浦的风、圣灵的风很大了，哦，所以感受一下就知道。我们在整个这样的一个意象当中，我们建立了恩高227长老教会，因为青浦那边没订了会啦，哦，那我们要感谢真的黄牧师草踏教会的黄牧师，他跟我们有同样的经历，以前也一样，但是因为有我们每位长老，我们后来迦南教会接纳，哦，那今天他也接纳我们，他不怕，伊讲我要退休啦，我唔惊人啦，哦，唔惊啦哦。虽然还有人打电话去中会跟干部那边讲，我不知道是不是要阻挡我们的宣教了哦。但是我相信，如果神要成就的，一定不会落空。阿门吗？阿门。哦 ，yes， 感谢主。高铁南路1段50号，很多弟兄姐妹在关心，我们也在呼召。在1楼的店面啊，所以出租贵啊哈。所以如果你一个月如果吃了大餐哦，起码3000块吃不啥对吧哈？如果你有感动，你就每个月持续在为我们奉献哦，好像后援会这样哦，还可以开奉献证明啊。感谢草踏教会接纳我们哦。今年12月底以前奉献的草踏教会都帮助会开这个奉献证明哦。虽然初期是用我另外新设的一个户头哦，但是不用担心，因为我们都有这样的一个记录，然后也报告给草踏的小会，然后他们也会将这一些的奉献的名单开立奉献证明。明年对不对？明年一定。所以感谢主哦，因为很多弟兄姐妹的信任。我相信我们都愿意付上代价了，对不对？所以上帝看到，然后上帝感动我们的弟兄姐妹一起来支持，让他的智慧成为我们的智慧。所以我有领受这样的意象，跟设计师讲，我说我早上领受了这样意象，可不可行？然后他就去想，可以哦，然后就有一些的装潢、一些的变化、一些的改变。感谢主，虽然空间不大，但是却是很温馨。空间不大，却充满了神迹奇事、恩典的故事。持续要哦，持续。恩高27，有人问说为什么不是228？跟你的旁边说，约翰一书2章27节。来，我们来读看看，来。你们从主所受的恩膏常存在你们心里，并不用人教训你们，自有主的恩膏在凡事上教训你们。这恩膏是真的，不是假的。你们要按这恩膏的教训住在主里面。所以227就是约翰一书2章27节。恩膏原文的意思是圣灵。上帝圣神那感动咱就会明白真理，然后住在主里面。什么叫住在主里面？就是让他一切的丰富丰盛都会充满在我们的当中。所以弟兄姐妹，他用他的恩膏来教训我们所有的事情。
我们一起来宣教，我们一起来经历，你可以有份，让上帝的国度是更宽广的。阿们吗？阿们。我们一起站立哦，我们用这首诗歌，我们要来相信上帝的慈爱信实，所以我选择跟随你的心意。刚开始真的很不舒服，很难，但是当我们愿意，神就开路；当我们愿意顺服，就蒙福。好多弟兄姐妹的回应，好多弟兄姐妹为我们祷告，好多弟兄姐妹跑去看，他们为我们祷告。我相信，当我们放下自己来到主的面前，你的难处会被解决，神会为你开路。阿们吗？阿们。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的心意。我放下自己来到你座前，圣灵降下平静我的心，在你爱里，天父你为我重新的生命，与自己分离，与我更靠近，相遇基督里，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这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天父你同在，天父你同在，是我灵安息，心思和意念都属于你，倾听你声音，耶稣来亲自带领我生命，每个决定，每一个脚印都在基督里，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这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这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你愿意把生命交给主吗？我把自己全人交给你，全心交给你，献上这心灵，这是敬拜，在你同在里，负担和重担都交给你，在你脚前哭泣，跟随你心意，我愿意。跟随你心意，我愿意。主跟随你的心意不容易，但是我们愿意。谢谢耶稣，在过去的年日，
带领我们，赐福我们，坚固我们，扶持我们。我们唯一的心意就是把人带到你的面前，为的就是要同得福音的好处。我们奉你的名来祝福迦南教会，继续看见这些灵魂的需要，继续透过社区的服事，让更多的人能够认识主，能够领受这属天的福气。主，我们奉你名来祝福，无论是在这里，无论是在青埔的恩高27，都有你的同在，都有你恩典的充满。主，我们谢谢你，因为你是我们的主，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你是丰富的主，你必供应我们。你要带领我们在青草地，你要带我们到青翠的草坡，你要引带我们到安静的水边。你是我们的牧者，我们用信心来宣告，在我每一个兄弟姊妹的生命内底，拢无欠亏。感谢主，今日我们会通做伙伫遮来敬拜，是因为主你的疼，是因为主你的恩典。我有看见这社区的朋友，我们这些社区的朋友，愿意来一起来敬拜。愿你的恩典福气也临到他们的家。这是主你的心意，因为你愿意万人得救，不愿意有一人沉沦。感谢主，赞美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弟兄姐妹，请坐。我们要来预备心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你不用勉强，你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回应上帝的恩典。神，我们向你献上感谢。你以恩典为年岁的冠冕，你的路径都滴下脂油。谢谢你眷顾我们每个人身心灵都健壮，使我们福杯满溢。让我们在因着你的恩典，
主日的礼拜，能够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来敬拜你，是何等的美好！现在众儿女们聚集在你的施恩宝座前，将你所赏赐的时间、才干、金钱献上主的台前，求主悦纳。谢谢你垂听我们这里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妹，坐下前彼此来祝说：主的恩典够你用，主的恩典够我们每一个人用。咱唔知有头一遍来，伫咱中间来做伙礼拜无？新庄教会的我们建尧全家请站立起来，来，感谢你们继续的关心，然后来请来起来，甲恁欢迎一下啦对了，拍摄拍婆啊还有没有第一次来与我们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来，社区的朋友好不好？请你们站立起来好吗？来，父亲节、父亲节我们好，请坐请坐。好，其他咱晚上来受难帮我操作一下。好，那每年这1月6号，然后第501会事会召开小会请各部部长及牧区长老那于1月6号当天5点下午5点到501会室审核2024年度的预算咱教会今仔日暗时10点30分到12点10分凌晨伫本堂有举行这跨年祷告会邀请会友弟兄姐妹一起参加，以祷告来迎新送旧。明年1月7号起幼儿和儿童的阿嘎贝是10点半一起在6楼会堂报道及敬拜。11点是幼儿跟儿童在分部幼儿在500教室，儿童在601进行这个主题故事的还有信息，请我们的家长注意一下那1月1号配合国定假日全职同工放假，管理员除外教会的开放时间是早上8点到下午5点。其他的我们就请自己来看咱做来读今仔日的金句来读一次华语一次台语，先华语来。你们必欢欢喜喜出来，平平安安蒙引导。大山小山必在你们面前欢呼，田野的树木也都拍掌。台语来，恁会欢欢喜喜离开，受因带平平安安转去。大山小山会伫你面前出声唱歌，田野的树木会拍扑欢喜。以赛亚书55章12节。好，下面的时间是长辈休赏中须别是我们就请那个牧师团，然后上台来为我们甘单讲几句话。好，我们欢迎牧师团上台。我只有祝福咱嘉南教会未来在找牧者合主心意，来通伫遮，互嘉南教会是家人的教会，家人家来到上帝面头前，安尼好唔好？互因同得福音的好处。我想过去7年久，有真侪爱讲的，总是讲袂了。不过伫遮来祝福
牧师看当然就是要哪互未信的真做信主的吼。新的牧者若来，毋能讲拢是牧师的，咱的牧区人带入来，咱一定爱做伙来牧养。哦，靠牧师一个、两个无够额。兄弟姊妹，扩进基质，建立基督的身躯，互教会会通真做荣耀的教会，传福音的教会，基督的教会。互上帝话、上帝真理是叫人的心明白，会通明白，会通互人会通得福音的好处。过去牧师一直就是伫传福音，有的人咧批评我啊，你行政做我来就是要传福音。兄弟姊妹，毋通袂记得，亲像彼得因伫初代教会时，连管饭食人嘛是爱安怎？有通好食无通好食无，所以设立这执事、设立这长执，就是要协助传达上帝话语的。我期待未来，咱有清楚家己的职分，毋望互嘉南教会未来是得人如得鱼上帝得救的人要将得救的人加添伫即个教会，嘛加添伫恩高二期，安尼好毋好？所以为了阮祈祷，你若有感动，伫上帝国要拍就拍较大声，安尼无？这个掌声是给上帝了给上帝那愿上帝的恩典慈爱与我们同在，阿门。阿门。真感谢大家，特别是我伫遮时间搁较久，爱感谢搁较济。当然，就在于我拄则讲道讲的，我做毋对的、自以为是的，搁较济。总是我知小会一直包容，互我慢慢扶持，特别伫即个中间帮助我有风幕，搁帮助我真济我伫遮经历足济无一个传道捌送过3个牧师离开的啦，敢若我，所以有人问我讲，牧师人要留你1年，你哪无爱留？我讲我无想要搁讲一遍道，我要送牧师走呢因为迄阵敢若我老了啦，先送3位牧师离开。总是我知我得罪大家，请大家来原谅。你若有感觉得罪我的，我嘛已经原谅大家，因为咱拢伫个主的内面。祝福大家，嘉南教会嘛共款，咱三甲拍拼上帝会讲，上帝所应允互咱的一定的应验。所以咱若有拄着恶担当的代志，特别我的先生中风以来，足侪人关心，足侪人，不管是祈祷关心，甚至佫有送红包的，佫有送鸡卵糕的拜五那个生活队特别搁甲阿贤这个庆生足感动的所以咱毋是甲今仔结束，阿妹吗？咱永远拢伫教会内面。咱是一家人，阿妹吗？愿主耶稣赏赐咱大家美好的代志，一定发生伫恁的身上，阿妹吗？阿妹。感谢主，上帝予咱发生的代志，一定有重要原因。牧师常常安尼讲，你若安尼想，你的心会较快，较容易放乱，一定有重要的原因才发生这项代志。第二个，既然发生上帝一定。办法，咱就专心来信靠这位主。感谢大家，谢谢。我用华语可以吧？这边应该是我伫遮的时间上久。对细汉到大汉我很感恩，我觉得这里永远就是我的家，好属灵的家。那只是这个家好大，大到现在要去青埔那里这样。那家人都可以来来去去，好，然后互相做客这样子，我就用那个我在封幕的时候讲的话，好，再讲一次，我想这个话不会改变就是谢谢每一个我的家人，在过去20年来对我的疼爱，然后也跟大家说对不起，这过程中有很多彼此包容。彼此饶恕，彼此磨合，彼此相爱的辛苦。那我想在这个过程里面，
没有人会是全错，也不会有人全对，但或错或对，我们都是上帝的儿女，都在他的爱里面。好，很谢谢大家对我的爱，还有对过去到现在一路培植培植我从青年到牧师。好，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特殊的经历。好，不管在哪里都很有代表性。然后最后就是请大家继续的要跟随主的心意。到目前为止我知道有一些人就是会以为说，好像牧者离开就会把一群人啪全部带走这样子。但是其实我们到目前为止，不管任何人来找我们，跟我们分享，跟我们说要跟牧师一起走，我都赶快阻止他。我说，不管你要留要走，你要去哪一间教会，要做什么事情，青年最知道。连续几个礼拜，每一次讲到我都讲，我们要跟的是神。所以今天牧者团队会一起去开拓，不是跟哪一个牧师，不是因为谁有个人魅力，而是因为我们跟着神的心意。我们很清楚领受这个意向，甚至现在的服事同工团队就是这个意向，所以我们一起开拓，一起跟随主的心意。我想，尤牧师刚刚在分享中已经厘清了很多可能大家的想法，或者是不确定的，觉得还是很犹豫的。那迦南自己出生的青年要去开拓，我想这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好，牧师说这个我们需要奉献啊，我想我们更需要就是有一群为我们代祷的勇士啊，不只是这个恩膏300勇士要奉献金钱或者是服侍，我想很重要的是在家人里面的代祷是这个服侍的关键。所以祝福迦南教会。我印象最深刻就是在迦南教会的祷告会，经历大大小小20年来各式各样的祷告会，我看见在这个教会有一个祷告的火，它不会熄灭，这是从圣灵来的，它会持续的燃烧。邀请弟兄姐妹，我们一定要在主的里面继续听他的声音，继续跟随他的心意。谢谢大家。感谢牧师娘啦吼，伊的支持，才会当互我会当伫遮也有好的服侍吼。阮4位做伙甲咱说道谢。感谢牧师。感谢牧师团，咱要继续为牧师团因头前的侍奉来祝福。继续咱来请文成长老来讲祝福的话。我要讲这个话是，我这7年来，甲这个牧者团队。做伙对因身上所观察的一寡看法，伫遮来算作祝福，也算作勉励，下一堂。北方牧师博大志气，注重福，宏大目标扩天国。过来下一章。应阳牧师应静主温上讲起。艳丽生活稳定大，思前牧师，殊荣工商是操场，千德培养努力团以上祝福。多谢文成长老，继续咱要来送牧师团莅临的慰绕金吼，那咱请咱的董事长美惠长老来送牧师团慰绕。首先是
尤鹏牧师，咱按照往例，咱按照往例，上助理牧师。因为哦。有记伊口做啊啦，嘿。继续是老牧师，咱嘛是按照往例，而且伊伫咱教会服侍11年半，所以咱嘛共款送伊一包真大包的红包，真大包红包。世界牧师是咱教会家己出来的培养的牧师，所以咱共款，伊愿送伊一包非常大的红包，非常大红包。来，做会照，嘿。无数人来照啦，对。来，这要客了。这换你啦。感谢教会吼，这离职金吼，因为爱搁扣税啦吼，这20万爱搁扣税吼，阮拢会将这个献伫N927吼，无放伫阮的落地啊，表示讲阮的开拓的决心吼，也纪念咱的教会这边算恁有参与伫这个开拓的内底安尼啦吼，愿上帝荣光充满伫咱的中间，也感谢咱家人教会为着阮会离开来赠送这红包，感谢。好，这三红包真大包，罔讲大嘛无大，讲细嘛无细，咱总共有60万，60万的红包以上。继续咱请顺正长老来致送3个月无休假的奖金，因为带领牧师因伫过去几年真侪时间伫教会，但是休假的时间真少，所以教会有安尼要送牧师3个月未休假的奖金，依照法规的上悬的标准以上。这3个月阮会收起来吼，生活费啦吼。阮三个承诺就是讲，因为有这3个月，所以阮前3个月牧者无领谢礼，安尼有感动无？有啦吼，拍鼓啊，归荣耀上帝安尼啊。好，继续咱要敬送牧师团甲牧师娘花束，咱请翠芬长老首先来敬送花束予尤牧师，接续要送予牧师娘。接着是刘牧师，
压轴的是黄牧师。来点音乐吧。我来祝福你，你来祝福我。好，我们 OK。谢谢谢谢，再次感谢。好，继续咱们请翠玲长老跟敏哲长老，因为唱一条祝歌，是我坚信来祝福牧师团。所以不绝望，我歌颂，创造主是我力量。我感恩，在忧患中依然有平安。虽然有局限，还可有梦想。要努力，坚持不放弃。将挫败变成动力，每个人都有追求幸福的权利，请不要泄气，要珍惜自己。我相信，凡事都有助力，信靠他，就能经历他。生命是神赋予，要活出最大的意义。容身一人是最终目的。要勇敢，跨越所有的困境，不要让自卑心阻挡前进。跟将来荣耀比。现在苦楚不必介意，靠主欢喜，人天山为名，为国天晴。要努力，坚持不放弃，不要怕。将挫败变成动力，每个人都有追求幸福的权利，请不要泄气，要珍惜自己。我相信，凡事都有助力，信靠他，就能经历他能力。生命是神赋予，要活出最大的意义。容身一人是最终目的。我相信，凡事都有助力，信靠他，就能经历他能力。生
后，咱来唱《我来祝福你》，彼此来祝福嘛，祝福牧师团头前的服侍，祝福迦南教会头前的路程，祝福主的国度已经开拓，已经扩阔啊！伫上帝国度，咱彼此来祝福，喜乐的心情，灿烂的笑容，唱煞，咱请由牧师来祝祷。星星灿烂的笑容，平安的祝福，规划的天界，无处的同在，蓝幕高树在海，上帝手术好处，好人阮的满满心，咱爱彼此相听透，彼此祝福咱的主。祈祷，我们一起来祷告，领受上帝的赐福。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因着你的恩典，让我们可以一起来敬拜，一起来赞美，赢得这世上的灵魂。也愿你继续充满你的恩膏，你的圣灵运行在迦南教会，也在我们未来的恩膏227长老教会，在每个角落都充满神你的同在。因为有你的同在，我们就会领受永生的盼望。愿你赐福，愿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生命充满在你们当中。愿天父上帝永不改变的慈爱，在你们的家庭，在你们的个人，也愿圣灵的督责、教导充满，让你们每一个人都住在主里面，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神的神宣告，应许祝福降临到。我要的神的神宣告，荣耀恩典降临到。我要的神的神呼喊。
征战。我要得胜，得胜呼喊，忧愁惧怕都逃跑。我要高唱哈利路亚，天天赞美，天天唱。我要高唱哈利路亚，我要唱。盼望能力都因耶稣的名，平安喜乐无人能够夺去。在敌人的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这是我的生命宣告。还想将荣耀给我们。